这种食用螺通常以花螺为商品名出售，但它并不是正宗的花螺，品质也远远不及。在网络上，在全国各地的菜市场或饭店，我们都能看到它的身影。有些奸商还会高价售卖。无论您住在内陆还是海边，今天我说的食材常识，大家在日常生活中都很有可能用得上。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吃懂花螺》系列第3期。这一期给大家介绍的花螺我本来是没有计划单独做一期视频来介绍它的。可是上期介绍泥东风螺的视频发布以后，我收到了大量观众的反馈，说我吃的泥东风螺并不值钱，也没有那么好吃。这其中还有不少是从事海鲜生意的人和海边长大的人。虽然我很清楚，这是因为很多人把泥东风螺和另一种平价的花螺弄混淆了，但我还是找其中一部分观众要了照片来证实我的推断。果然无一例外他们发过来的照片全部都不是我上期视频介绍的泥东风螺，而是我面前的这种西兰东风螺。为了展示它和泥东风螺长得有多像，我把它们两种混在了一起。不能准确区分出哪些是泥东风螺，哪些是西兰东风螺的朋友，请给我点个赞。它们难不难区分咱们客观点，用数据来说话。我先给大家说一下怎么区分它们，再给大家细说西兰东风螺的身份背景吧。我们看一个地方就足够了，螺口旁边这里，西兰东风螺的螺口边是齿状结构，同样是这个部位，泥东风螺和正宗花螺的螺口边是光滑的，没有齿状结构。很明显西兰东风螺是一个独立的物种。上期说泥东风螺不好吃的朋友，不妨到菜市场再仔细观察一下，您说那些卖20-30块一斤的泥东风螺，是不是螺口边上有齿？西兰东风螺和正宗花螺、泥东风螺长得这么像，是因为它们都是东风螺科东风螺属里的物种，亲缘关系非常近。但西兰东风螺的主产区不在我国，而是在印度洋北岸。我国市面上能见到的基本都是进口冻品，业内商品名长尾花螺、印度花螺等等。到了菜市场或酒楼饭店，商品名又变成了花螺、泥螺、东风螺，基本不会有人提它的产地和来源。我上次吃这种西兰东风螺，还有一段印象深刻的事故。在几年以前，一位海边长大的朋友来找我玩，我带他到我们这边的海边去露营。回来的路上，经过几个临时海鲜摊档，他逛了一圈以后，就买了4-5斤这种西兰东风螺回来，还跟我说：“你们的泥螺好便宜才50多块一斤，我们那里要200多。”我至今都忘不了他吃完以后失望的样子。除了自己的不好吃，具体什么味道，我现在也忘了。我觉得接下来还是有必要给他做一下吃播评测的。我老婆是一个很好养的人，日常对食物的要求就4个字：熟了就行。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看对食物要求很低的阿咪对于这种东风螺是什么评价。吃花螺很多人都习惯选择白灼，那这次的吃播评测就白灼吧。很多人投诉你的声音太尖，叫我不要把你放出来吓人哦。那你还叫我出来干嘛？我这么穷，你也没有嫌弃我呀。你知道就好啦。这次我给你换了个收音麦看看你的声音还有没有得救。你又买了200块钱一斤的螺你觉得是上次那种螺吗？不是吗？你说是就是咯。这次我什么都不说，你直接吃播评测吧。那我吃哇，这个好难吃跟上次吃的不一样你上次不是说1分钱1分货吗？你是不是忽悠我这个不值200块钱，这不好吃。具体一点吧，怎么个难吃法？它没有上次那个脆，而且它还有点苦味，很奇怪的苦味，而且看起来里面也挺脏，还有点腥。品种不一样，品质也不一样，味道当然不一样了。这差也太远了吧？你上次吃的是这种螺，叫做泥东风螺，这次吃的叫西兰东风螺。你能看出来它们哪里不一样吗？这不都一样吗？你看，不一样的。哪不一样除了颜色，其他看不出来。最后一个问题不考虑价格的话，田螺和这种东风螺，你更喜欢哪一种？田螺。回答的这么快这种螺到底是什么价格20块一斤。哇，比田螺贵不好吃，你自己吃吧。别走好夫妻。别走别走好夫妻有难同当。你放手，你明知道不好吃你还买，你自己照念，你自己吃。有点腥，口感干巴巴的，完全没有鲜活海螺该有的鲜甜味。清淡的做法的确不好吃，用我们这里的话来说，还果某味道连阿咪这种对食物没要求的人都不愿意吃了，可见冻品西兰东风螺的品质比正宗花螺和泥东风螺差了多少。它和我国本土出产的泥东风螺长得这么像，
部分地区还以尼螺为商品名出售。现在大家明白我上期的视频为什么那么多人说泥东风螺既廉价又不好吃了吧？看到那些质疑泥东风螺不好吃的评论，我仿佛看到大家在说，我们这么信任你，想不到你也胡说八道。想想也是哈，爱看我视频的人不就是因为我介绍食材，不喜欢夸大或忽悠人吗？你刚才就忽悠我吃难吃的螺啦！你少拆我一次台行不行啊？的确哈，利用我们的认知差来赚钱，在海鲜市场非常常见，我也交过不少智商税。西南东风螺正经做生意的商家也就卖20-30块钱一斤，但有些奸商会将它放在海鲜池里打养，伪装成活螺售卖。大家看到这种螺一定要擦亮眼睛，我不希望更多的人像我那位海边的朋友那样花高价买来吃。吃懂花螺这个视频系列啊，等我收集完其他的花螺，还会集中起来再做最后一期。从前2期的播放量来看，貌似大家不怎么爱看，但我觉得做这件事是有意义的。将来有人想了解花螺也会用得上。最后建议大家去看看我上期关于泥东风螺的介绍，这么好吃的本土优秀海螺不应该被埋没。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吧，希望对你有用。我还得再给这些螺重新回炉，换重口一点的做法，重新烹饪。它再不好吃啊，也是食物，不是毒药，总不能浪费掉。谢谢您看到这里，我是梅大叔，欢迎持续关注，再见。